修杰杰与贾静雯结婚之后一直幸福十足，特别是女儿布布与 BO 牛的相继诞生，让这个家庭充满了欢声笑语。女儿布布与 BO 牛因为长相可爱，一直深受广大网友的喜欢。修杰杰也时不时在社交账号上晒出与两个女儿的甜蜜瞬间，画面温馨十分有爱。8月27日上午，修杰杰在社交账号上先是表示自己今天不拍戏，于是不少的粉丝纷纷希望修杰杰能够晒出布布与 BO 牛的照片，毕竟布布与 BO 牛的美照可是让粉丝们期待不已。随后修杰杰晒出自己的童年照与 BO 牛进行对比，不少的粉丝纷纷表示两人实在是太像了吧，照片中父女俩长相相似，就连笑容都同步，简直是神撞脸。修杰杰陪文道，想要知道自己小时候的成长变化，好像看 BO 牛就可以知道了耶，果然是女儿像极了父亲。粉丝们也是纷纷表示两人真是太像了， BO 牛遗传了爸爸良好的外表， BO 牛虽然年纪很小，不过做事却像极了大人模样，胖嘟嘟的小脸与萌萌的大眼睛总是让网友们喜欢不已。现在的修杰杰与贾静雯是幸福的，一家四口其乐融融。虽然贾静雯与修杰杰结婚之后又生了两个女儿，不过对大女儿吴桐蕾依旧疼爱有加，而修杰杰与吴桐蕾也是相处融洽。本文为娱乐小小看原创独家发布于企鹅号平台，禁止任何形式的转载、抓取、抄袭，欢迎点击订阅关注本企鹅号，转发此文章，免责声明，文中图片引自网络，如有版权方请联系删除。